韩国政府和国会联合代表团抵达华盛顿，与美方就通胀削减法案、电动汽车补贴问题进行最终谈判。与此同时，对美国补贴政策感到强烈不满的欧盟表示，将修改欧洲的国家补贴制度。政府和国会联合代表团此行旨在与美方就通胀削减法案、电动汽车补贴问题进行最终谈判。根据该法案，只有在北美地区生产的电动汽车才可获得最高1000万韩元的补贴。通商交涉本部长安德根继今年九月之后，时隔3个月再次访美。安德根表示，此行是为了与白宫就解决方案进行最终谈判，以确保韩国企业的利益最大化，现代汽车可能蒙受的损失最小化。美国财政部将在12月底之前公布通胀削减法案具体条款。美国总统拜登此前曾提到对法案缺陷部分和细节进行调整的可能性，韩国代表团对此予以关注。国会产业通商中小风险企业委员长尹官石表示，拜登总统公开表示通胀削减法案存在缺陷，有必要做出部分调整和修改，因此我方将与美国国会领导人就多种解决方案进行广泛交流。欧盟对美国的补贴政策表示强烈不满，并宣布将修改欧洲的国家补贴制度。此举旨在防止美国补贴政策导致欧洲的投资和生产基础流向美国。韩国政府计划配合欧盟，尽可能解决通胀削减法案歧视性条款所引发的问题。不过，政府表示，目前尚无法断言法案能够被调整到何种程度。